这里是南池子大街，这个在故宫的东面，紧挨着故宫。前面就是人民大会堂，现在正在开两会。这个是从这里过去是天安门，这个是南池子大街的南边。这是一个新修的四合院，这条街的位置太好了，所以说很多四合院都是天价，很多那个比较神秘的人物都在这边住。一直往北走，那个路口是东华门，就是故宫的东门。前面的十字路口就是东华门，也就是故宫的东门。从这个路口再往北就叫北池子大街。这个地方叫普渡寺西巷，进去看一下。这都是新修的四合院，新修的楼特别漂亮。
这个车库门停三个车都能停进去。也不知道是哪个土豪家的。六号。据说这里面这个四合院，你现在有钱都买不到。拐弯，好了，这就是故宫旁边的四合院，这个就是东华门，故宫的东门，往北是北池子大街，往南是南池子大街。你走吧，这也是一个四合院，每天都是大门紧闭。还有这个，你看，不是这样的。除了关着大门就是保安，其他的什么都看不到。轩仁庙，再往北这个路口，就是这个最北边啊，从这儿往西就是故宫的北门。那里就是故宫的
到九楼。前面是景山公园，故宫北边的景山公园。